中华医事科技大学护理系加冠典礼于学校演艺厅举行，包括五专3年级与4技2年级学生总共231位。女护生接受老师佩戴护士帽，男护生则由老师来别名牌。校长孙一鸣期勉学生发挥在校所学的护理技能，让各界看到华医学生的优秀与实力。今天是我们中华医事科技大学护理系的一个学生加冠典礼，也就是在加完冠之后，他们就要正式带着学校所教的知识跟技能，实际到医院去做实习，去学习现场的一些经验。那我们总共今年有231位学生要开始进入实习。那我在这里呢，也要跟各位医疗院所的主管报告，我们中华医大的护理系学生真的非常棒。那在国考执照的部分，常常一般都是比全国还要高，甚至于我们也有状元，甚至于在10名以内的学生常常有。那所以呢，也希望各位医疗院所的主管好好的照顾我们学生。那我也期勉我们的学生好好学习，如果有任何的问题，一定要不耻的下问，然后能够去学到你要的职场现场的一个情形。那如果有其他的问题，也不要忘了母校永远是你的后盾，你可以回来跟你的老师再做请教。今年的加冠生，其中一名顶着白发57岁进修部学生叶俊生特别显眼。虽然50岁从公务机关退休，过去学的是机械，但因为自己对健康促进等知识一直有兴趣，才在2年前报考华医护理系的进修部。当然很辛苦，而且因为完全不同的领域，我原本是念机械科的，所以完全不同的领域，医学系的东西确实不好念，所以念得有点辛苦，但是也乐在其中。其实我来念这个不是为了工作，就像我刚刚说的，我是希望说提升自己的专业技能。其实在另外一方面我来讲，其实我也很希望说能够让这些年轻学子，讲这样是有点不太客气，就是说给他们一个榜样，连阿伯都可以功课念到这个样子。其实我的功课在班上算是还不错的，对，所以也希望说给这些年轻学子，有一个榜样啊，然后把握他们现在的时间，可以好好的用心念书。在加冠典礼过后，校方也由护理系主任蔡富绵在南丁格尔的肖像前点烛引光，再交由20位协助加冠的护理老师，以接力的方式逐一点燃学生手中的蜡烛，象征南丁格尔的精神生生不息。记者林根台南报道。